有加艾德的韦娟、米妮以及雨琦三人，先前登上 New Festa， 演唱了公司前辈 B2B 及 Beast 的名曲。三人声线音乐各有不同，却融合得十分完美，让人听得非常享受。这三个孩子在台下欣赏自己的舞台时，看到自己的 part 都露出了娇羞的表情，让快要被他们可爱疯啦。뭐야? 비 오는데? 와!